真朋友喝真酒，美国搞航行自由行动绝对不是以挑战过度的海洋主张为主要目的的，他怕这个地方被中国所控制了，那么整体的美国战略可能就被中国给肢解了。真朋友喝真酒，本节目由真酒真十五独家冠名播出。大家好，我是房兵。我们都知道，美国人自诩为全球秩序的所谓领导者和维护者，而强大的海军则是美国主导全球航行秩序的一个重要的保证。凭借着性能先进、数量庞大的海军舰队，美国海军啊，甚至可以将它的触角伸到其他国家的家门口，并且宣称啊，这就是所谓的航行自由。对于这种行为，美国国务院前亚太事务助理国务卿拉塞尔曾经解释到啊，说如果世界上最强大的海军不能在国际法允许的地方自由航行的话，那么其他小国的军舰还能怎么样呢？然而美国人只是打着国际法允许的这样一个旗号，将自己提出的过度海洋主张的理论强加到别的国家的身上，再通过所谓的航行自由行动来挑战其他国家的海洋权利。这种对国际法条款进行自我解读、选择性解读，并且以此为依据派出军舰和战机抵近他国门口的行为，应该说严重地威胁到了其他国家的海洋利益。美国国防部啊，每年都会对他们的所谓的航行自由行动进行总结。在2018年，他们就对26个国家和地区的海洋权益主张进行了所谓的航行自由行动，其中包括中国、日本、越南等亚洲国家，另外还包括航行自由的挑战，即美国不承认的历史性水域的主张，这是一个。美国军舰进入他国12海里需要事先通知或者得到许可的主张，非依据海洋法公约划定的领海基线的主张啊，主要是这三类。美军针对这三类主张的挑战次数，从2011年的每年30次上升到了2018年的每年40次。从地域分布上来看，印度洋至太平洋这个海域一直是美国所谓航行自由行动的一个重点的海域。特别是特朗普总统上任2年以来啊，美国在南海诸岛针对中国进行所谓的航行自由计划和行动就进行了11次之多。随着美国将战略目标啊从过去的非传统战争逐步转移到大国之间的战略竞争上来，美军啊今后在南海的航行自由计划的次数很可能会继续增多。当前啊，公开支持美国在南海进行所谓的航行自由计划的国家仅仅有英国、法国、澳大利亚和日本等少数几个国家，一个巴掌数得过来。菲律宾曾经多次拒绝美国的邀请参加所谓的航行自由行动。至于这项计划和行动有没有起到预期的效果，美国的智库 CSIS 承认，航行自由计划阻止不了中国在南海稳定提高军事影响力的这样一个步伐，因为它不是为此而设计的。在美国方面所谓的航行自由计划之中啊，一个屡见不鲜的身影就是美国海军水面舰艇部队的当家主力，那就是阿里伯克级的导弹驱逐舰。这型舰艇啊，广泛活跃在全球绝大多数海洋，可谓哪里有它，哪里就不得安宁，不得平静。这款战舰啊，性能到底如何呢？不要走开，我们继续火力无限。在中美最新的驱逐舰出现之前啊，美国的阿里伯克级一直是世界上性能最为先进的导弹驱逐舰，而且在未来很长一段时间之内啊，也是世界上服役数量最多的大型相控阵导弹驱逐舰。截止到2018年，已经服役了超过60条。从伯克级开始，整体隐形设计、相控阵雷达、垂直发射的防空导弹系统啊，成为了先进驱逐舰的标配。性能全面、突出舰队防空的大型驱逐舰，成为所有大国海军梦寐以求的先进战舰。伯克级导弹驱逐舰最大的亮点就是装备了宙斯盾系统，其最明显的特征就是舰桥上的 SPY-1D 型舰载相控阵雷达。这型雷达的4具发射天线阵列安装在舰桥的四周，能够进行360度的
环形扫描和探测，结合90具马克思1型垂直发射的防空导弹装置啊，伯克级导弹驱逐舰的区域防空能力大幅度提升，使航母编队抗饱和空中打击的能力也得到了大幅度提升，可同时拦截来袭导弹的数量由过去的40枚到50枚增加到了150枚到200枚。在伯克级导弹驱逐舰出现之前啊，美国已经将宙斯盾系统装备在了美国海军的提康德罗加级导弹巡洋舰之上，但是两者在航母特混编队中的使命却是有所不同的。提康德罗加级导弹巡洋舰装备有防空指挥中心，是整个航母特混舰队的防空指挥中枢，而伯克级导弹驱逐舰是服从命令的防空火力打击平台。但是随着提康德罗加级导弹巡洋舰的逐步老化和退役，美军需要阿里伯克级导弹驱逐舰具备更全面的作战性能，所以啊，从伯克2A 级批次开始就开始装备直升机机库，同时 SQS 53型声呐增加了水雷的探测能力。除此以外啊，阿里伯克级导弹驱逐舰也开始成为美国海基反导作战的重要平台。从 DDG 88号战舰开始，伯克级导弹驱逐舰上的宙斯盾系统升级为基线6.3型，增加了协同作战能力与反弹道导弹的作战能力。它能够发射海基反导系统中的标准2型 4A 型导弹。从 DDG 91号战舰开始，宙斯盾系统再次升级为基线7型，不仅能够使用最新的 MK50 MK54 型反潜鱼雷，同时还能够发射标准3型导弹，正式具备了拦截中程弹道导弹的反导能力。虽然阿里伯克级导弹驱逐舰曾经如此先进啊，但是面对着055万吨大驱这样的后起之秀，目前他已经开始感觉到后继乏力了。面对着朱姆沃尔特级导弹驱逐舰长期无法成熟的服役的这样一个窘境啊，美国海军不得不加速发展最新的伯克3型导弹驱逐舰，但是受制于成本以及8000吨舰体的这样一个总体的限制，美国不仅被迫放弃了在伯克3型导弹驱逐舰上装备双包段相控阵雷达的这样一个计划，而且用于替换 SPY-1D 型这个雷达天线的面积也由16英寸缩水到14英寸。同时啊，马克思1型垂直发射系统较小的尺寸也无法容纳 LRASM 型远程反舰导弹这类体积比较大的新型弹药。所以啊，这样看来，阿里伯克级这种导弹驱逐舰，这位威武的老将似乎已经真的是有点老了。本期火力无限，我们荣幸的邀请到了中国社科院海疆智库高级研究员王小鹏先生和中国海军的军事问题专家王云飞老师，欢迎二位。大家这些年如果关注我们南海局势的话，都应该知道美国动不动就打着所谓航行自由的旗号。美国你自己没有签署联合国海洋法公约，但是你天天拿联合国海洋法公约来说事儿。您觉得它到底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企图？我想我们先从历史这个角度啊来探讨一下，就美国它至于这个航行自由到底是怎么来的，或者说美国对于这个国际海洋法呀它是怎样的一个参与的程度，我们就不难去破解现在的这样的一系列的这个问题啊。首先我们来讲呢，这个我们说联合国海洋法公约美国不是缔约国，但是美国它这个早在70年代的时候，也就是这个各个有关的国家在探讨海洋法公约的时候，就第三次联合国的海洋法大会的时候，美国是一直积极参加的。他积极参加，并且呢，在这个倡导一些法条，他的目的是要维护美国在全球所谓的霸权，所以他想试图主导这个过程。那么在82年的时候，这个联合国海洋法公约它正式通过。但是在这之前呢，这个海洋法的体系是什么样子呢？是在这个1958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时间节点。那么1958年呢，是签署了这么几个这个重要的海洋法的这个条约这个公约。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基础上，就形成了一个日内瓦4海洋法公约体系。四个海洋法，那么形成了当时的一个基本的海洋法的一个秩序的问题。而那个时候呢，这个缔约的有关的国家，亚非拉国家的这个数目只占不到一半，因为当时很多的这个亚非被殖民的国家，它还没有获得独立。所以那个时候的这个体系，它体现出的更多的就是西方前殖民国家，或者说西方这个国家它的这个海洋的一些诉求和主张。
而美国呢，它现在所谓的说这个我们要这，我一直是在遵守国际法，虽然我没有签署这个联合国海洋法公约，某种程度上它指的就是这个日内瓦四公约体系，它拿这个东西来说事儿。那这个东西呢，比这个海洋法公约更有利于它。另外，我们谈到再回到这个海洋法公约这个问题啊，就是说第三次到第三次这个海洋法大会的时候，那么就不是那个样子了，很大部分的都是这个亚非拉国家，是这个新兴国家。那么这些国家就要体现自己在海洋方面的这个合法而正当的主张，所以谈到最后的时候，美国他就退出了。他认为这样的一些主张，在这个包括国际海底的开发方面，包括在这个所谓的航行自由问题上，不能够满足他，所以美国就说不签署这样的一个公约。但是在签署，在这个1982年公约签署之前，美国的卡特政府就先期提出了一个所谓航行自由计划，它是以这个国内法的这种形式和国内政策法规这样的一种形式来体现自己的这种诉求和主张。他呢指出说要挑战一系列的这个过度的或者说过分的这种海洋主张，而如何是过度的，你都没有签署海洋法公约，你怎么知道这个是过度的呢？就是他一方面他要充分的去享受国际法、海洋法，特别是联合国海洋法公约给他带来的一系列的所谓的权利便利，另一方面呢，如果给我造成这个限制，我就把它抛弃掉，我绝对不会去履行一点点的所谓这个海洋法的这种义务。因此呢，他就通过他这一个所谓的航行自由的计划，在全球各地去挑战他认为有关国家的这种所谓过分的这个海洋主张，以此来凸显在这个海洋法的问题上他的一种存在感，包括他历史上的存在感，包括他现实当中基于自身军事实力这样的一种存在感。所以我举一个这个比较形象的一个例子，就是什么呢？他这个一手拿着海洋法的条文，一手拿着大炮，拿着炮筒，他先用这个海洋法的原则去跟你对话。如果说这个海洋法包括这个82年的联合国海洋法公约的这些条文，他认为不适用，或者说这个他不好用的时候，就拿海军实力说话吧，就拿军事实力说话。这是他们这个所谓航行自由的一个实质。那么下面呢，我们要请教一下这个云芬老师，通过这个航行自由计划这么多年搞下来，它达到一个什么样的目的？如果说美国在其他海域搞航行自由行动呢，我们不完全排除它是为了挑战过度的海洋主张，这个可能在其他地方是有这个情况的。可是在中国这个地方搞航行自由行动，绝对不是以挑战过度的海洋主张为主要目的的。因为在2017年之前，其实中国已经在南沙这个地方搞建设将近20年了，美国从来没有提出过反对意见。恰恰就是在美国进行国内的这种战略调整以后，航行自由行动同时出现了。所以呢，美国它有它说不出来的一些它的主要的意图，大概意图有这么几个方面。一个，南海这个地方呢，是美国从印度洋到太平洋两洋之间兵力调动的一个中间环节，他怕这个地方被中国所控制了，或者在这个地方对他两洋之间形成了一个阻断，那么整体的美国战略可能就被中国给肢解了，这是他主要的一个目的。第二个目的呢，他可能想破坏中国在这个地方的地缘政治环境，因为这个地方南海稳定了，意味着南海周边国家与中国的关系处于一种稳定的状态。这在历史上，美国想当初在比如说菲律宾的苏比克有他的海军基地，卡拉克有空军基地的时候，那个时候他对东南亚这块有巨大的影响力。随着南海局势的稳定，中国在东南亚的影响力与日俱增，这是他不愿意看到的，这是第二个方面。第三个方面呢，就是说美国他呢，实际上呢，在南海他有他的其他的军事的意图，因为南海这个地方是中国海军主要的一个训练或活动的场所，更是咱们我们战略核潜艇的一个活动的场所。他到这个地方搞所谓的航行自由，他要侦察监视一些情况，摸清楚中国海军在这个地方训练的一些
特征、活动的规律，这是他主要的几个意图。他说出的理由不是主要的，不说的那些理由、那些意图才是真实的理由。能拿出来说的都不是他真正的意图，而真正的意图是不能拿到桌面上来讲的。那么，请教一下小鹏老师啊，那么我们也都看到，美国他这个所谓的航行自由计划，他不仅针对中国，甚至不仅仅针对冷战时期的苏联，我们菲律宾这是他的盟国呀。你像日本啊，很多国家这相当于美国这个盟国这种性质，我也会挑战。这之间又有什么哪些说不清楚的关系呢？那像刚才咱们聊到的啊，一个是桌面之上，一个是桌面之下，很典型。在这个所谓航行自由这个问题上，特别是他选择哪个国家哪个区域他进行这种挑战的问题上，更多这个他的这个游戏规则就是在桌面以下，这个是毋庸置疑。我们首先来看美国至于这个所谓航行自由计划，他去挑战的一个根本目的到底是什么？他为什么要挑战你这个所谓的过分的这种海洋的主张？还是基于他在全球的这种兵力的部署，包括全球的一个战略的布局。刚才这个王老师也提到了，说美国现在他面临很大的一个变化，就是什么呢？这个过去我们讲美国他仍然是处于一个重视海上通道的一个阶段，单纯重视海上通道是源于美国这个所秉持的马汉的海权论。这个海权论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论述就是，如果美国能够控制世界的贸易的话，那么就能够控制整个世界的秩序。如何去控制世界贸易？那么要控制世界上重要的航线、海峡、水道，那么这是非常重要。所以这个美国他就摒弃了当时英国在全球去布设殖民地。那么在近年来，特别是特朗普上台以来，有很大的一个变化的一个趋势是什么呢？就是他把过去又单一的去重视海上通道，变成了重视海上通道的同时重视对于大洋水域的这个控制，而这南海就是印度洋、太平洋两洋中间的一个过渡地带。所以这个特朗普政府本身他就认为南海是所谓印太的一个中心。那么由此呢，他来挑战你这个主张，我们就可以看到，就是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他的实际目的是什么，就非常的清晰，非常的清楚。再者我们要看就是什么呢，他选择这样的一个，就是这些海峡和通道，一方面是在南海范围之内，另一方面就是环南海或者南海周边。比如说这个菲律宾，他挑战是什么呢？像这个三巴海峡，也就是巴士、巴布延、这个巴林塔海峡，那么南边还有一个巴拉巴克，那么周边还有马六甲，那么印尼还有巽他海峡。之所以他选择这样，就是为自己的这个航母的活动，为他水上水下的一些重要的海上的咽喉要道，为他全球海上兵力的部署给他打好一个基础，无非就是在桌面之上拿着这个所谓航行自由的这个原则，这一纸条文，这而且他这个航行自由还是在这个1982年之前的这种带有深深的西方殖民国家所谓海上航行自由思想的这样一个条文去跟你说事，实际上还是达到自身的不可告人的目的。另外再一点就是什么呢，他还要这个通过这样的一系列的挑衅呢，去告诉这个国际社会似乎他是公平公正的，你看有一些这个我的一些盟友，甚至说这个非常紧密关系紧密的伙伴啊，我也去挑战，不只是挑战这个中国的一些具体的主张。但是我们看实际的这个内容上，他这个美国海军他会这个定期发布这样的一些报告，实际的内容上他现在出现了一个什么呢，对于各个国家的这种主张挑衅多元化的一个趋势。那么对中国海上权益的这种挑衅是最为多元的，包括我们的这个领海基线的问题，包括防蚀区的问题，也包括具体的岛礁该不该享有这个相应海洋权利的这个问题，它对我们是一个全方位的挑衅。对其他的国家呢，是根据它的具体所谓地区的地缘利益来去做出一个具体的选择，是这样。我们现在看到美国的所谓的航行自由计划已经不仅限于我们讲过去的这个犬牙交错的南沙群岛，已经到了西沙。那么您觉得从军事意义上来讲，您觉得它又是一种什么样的意图呢？南沙的战略地位和西沙的战略地位它是不一样的。过去我们讲呢，西沙这个地方呢是祖国南大门的一个屏障，但是在现代这种条件之下，不仅仅是一个屏障，
西沙对整个南海地区的作用啊是非常巨大的。你要保持南沙整个海区的稳定，首先要保持西沙的稳定。在未来战争当中，如果西沙这个地方不稳定，南沙一定也会被丢掉，被人家说割裂，被分离。所以西沙地位和作用啊是非常重要的。所以现在美国加大了进入西沙十二海里的这种的所谓的航行自由的这个挑衅的挑衅，他就是想在未来，如果他能够在西沙，他能够争夺到制空制海权的话，那你南沙的制空制海权，自然的就会美国就会夺取了。所以西沙的地位作用是非常重要。南沙的作用呢，与西沙不一样。如果西沙是祖国的一个南大门的一个屏障，那么南沙是中国经济贸易生命线的一个战略保障。同时呢，也是制约美国军事行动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卡。为什么这么讲呢？贸易航线这个大家不要讲了，都知道了。但是呢，贸易航线呢，马六甲海峡这个地方东口是在美国的控制之下，因为有一个新加坡的樟宜基地；西口是在印度的控制之下，因为有个安达曼尼科巴群岛。在东西口都在被别人控制之下，中国没有别的选择，只能在南沙这个地方，我们的主权之上、岛礁之上展开建设。有一点，经过马六甲海峡的船舶，一般要经过南沙海区。我如果控制了南沙海区的制空制海权，就相当于间接控制住了马六甲海峡。当然了，我们控制这个海峡是为了保证我们的安全，我们不是为了和别人争夺这个地方的控制权，这是一个方面。但是美国感到非常难受的是什么地方呢？一旦我们控制了南沙的这个地方的制空制海权，有可能会掐断从马六甲海峡方向过来的航母编队的水面舰艇。美国的航母编队要通过南海这个地方，一般有几个主要的水道，航母编队水面舰艇通过马六甲海峡。可是马六甲海峡有一个弱点，水比较浅，浅的地方只有20来米，所以它的核潜艇不能够从水下走经过马六甲海峡，所以它一定要经过印尼群岛的那个旺加西海峡和龙目海峡，那个地方水深有200-300米之深。所以刚才您讲他为什么还挑战菲律宾和印度尼西亚的他们那个过度的叫海洋主张呢？他一定要控制住这两个海峡和菲律宾明都洛海峡的那个那一部分，他的潜艇和潜艇才能经过南海往太平洋方向去运动。好了，如果中国在南海我们的体系建设好了，不管是马六甲海峡、旺加西海峡、龙目海峡还是巽他海峡，都有可能，他认为有可能被中国所掌控，他的任何兵力包括空中的兵力有可能就过不来了。所以这是美国最着急的一个主要原因。那么下边请教一下小鹏老师，你觉得美国现在不断的搞这些在南海的这种挑衅的行动，所谓的航行自由计划，你觉得他能达到他的目的吗？美国一直在说是到南海进行所谓的航行自由，它是因为这个南海的航行安全和自由遭到了挑战。那么美国到现在为止没有能够举出一个例子，到底是哪一条货船它遭受到了它所谓的这种挑战和威胁。所以到底它为什么抛出这样的一个论调就非常的清晰，它的目的是什么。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前提之下，无论是从硬实力、软实力还是从国际舆论这个角度，美国的目的都不会得逞。但是我们要看到的是什么呢？在近年来这个美国打着所谓航行自由的旗号在南海有两个新的动向。第一个呢，就是特朗普政府自上台以来放松了对于这个印太总部，现在叫这个印太总部，在这个南海展开相应海上行动的这种微观的管理和控制。过去他们是要有一个会签机制，就是由白宫五角大楼包括这个国安会来进行一个会签来确定，也就是所谓的这个一事一批一事一报这样的一个机制。但是现在与奥巴马时期做了很大的一个区别，它是通过什么呢？这个年度报批这样的一种形式，也就是说一批一年的，把这个整个一年的都都承包给你了，你根据具体的海上形势来做。因为特朗普本人认为这样会更加的高效，这是什么意思？也就意味着他可以逾越过这样的一个会签机制，更多频次或者说更大力度的，它实际上是向下放权了，更方便你更这个更密集的来采用这种所谓的航行自由这种挑衅的行动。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看从微观角度上来看，美国方面抛出了一个观点，是要把在
南海相应区域，特别是在南沙区域，它的这个挑衅的形式，抵近你的形式，由过去类似这种所谓无害通过变成现在一个无理通过的形式，什么意思呢？一方面是绝对去打消一切有可能承认你在南沙相应海洋权利的这种可能性，哪怕是一丝丝的舆论上的这种可能性。另外一点呢，就是要通过他们这种更加直接的、更加无理的，或者说这个所谓的无理，他们当地说就更加甚至更加猥琐的这种方式，来对你进行挑衅，鼓动周边的国家，鼓动这个域外大国。在2018年的时候，有两个例子值得我们注意，一是这个英国的一艘军舰进入我们这个西沙相关的海域，进行了一个非法的穿越。再有一个呢，就是这个加拿大的军舰，它打着一个所谓前沿巡逻的形式，说要在这个东亚的一些海域，包括南海进行部署，对美国有一点点的这种回应。美国会不会这个以此作为一个线头，波斯抽检，把它的这个周边也好，还是说这个其他的一些海洋大国、海洋强国，它的军事盟友串联起来，在这里打造一个军事机制？因为一直以来他就要重新塑造在整个西太平洋区域他的一个同盟体系，以美国为主轴，以这个日本、澳大利亚甚至英国、法国这样的一些国家，他作为一个环状的一个结构。我曾经提到过一个，就是说这个他试图要打造一个什么呢？打造一个大洋的一个七国集团，在这里就包括这个美国、英国、法国、日本、澳大利亚啊，甚至这个新西兰啊，包括其他一些国家。以此呢来形成它的这种地缘政治的一个新的格局，这也是我们需要这个深入去观察的。好，那么云飞老师想请教您一下，您觉得我们应该如何采取各种手段来加以有效的应对，去抵消它的很多要达到的目的呢？我觉得可能要构建三个安全体系，首先要逐列构建安全的行为准则的体系，我们现在正在做这个工作，比如说和东盟十国正在构建南海行为准则。如果这个行为准则制定了以后，大家都按照这个行为准则来在南海进行航行或者其他活动的话，应该说万一遇到问题也有办法来解决，不需要美国再来搞航行自由了。同时我们要加强南海对这个体系的，比如说导航啊、救生这些体系的建设，以保证这个安全体系的完整的建立，这是一个安全行为准则体系。第二个呢，要构建安全防御体系。如果你美国老是来搞航行自由，我没有办法，我必须在南沙的群岛部署我的防空导弹、反舰导弹以及侦察预警体系，因为你老来嘛，我要确保我自身的安全，才能够保证你那个安全行为准则的实施啊。如果光是我们和东盟国家不会发生那些问题，美国老来或者西方其他国家，就像你讲联合巡航这件事情，如果一旦出现，没有吧，我只能加强安全防御体系的建设来保证自己的安全。第三个，要构建安全支撑体系，你光有防御没有其他兵力的支撑，比如说没有我的舰艇的进驻，没有飞机的进驻，你很难确保在一旦有事的情况之下，你驻守那个地方的人员啊，你的设施的安全。如果你美国进一步加紧在这里面搞这个所谓的航行自由，或者其他国家联合和美国一起来搞航行自由，我没有办法，必须加强我安全支撑体系的建设，通过这三个方面安全体系的建设来确保南沙这个地方的安全稳定。没错，刚才您说的这几条让我们从另外一个视角看了看我们该如何去应对，而不是仅仅简单的像我们有些这个网友所那种这个非常简单的来了我们就撞我们就打，不是那种这个我们讲光去斗义气的这样一种应对，而是一个综合的应对。好的，今天感谢二位老师跟我们一起来共同的探讨了这样一个在美军不断的打着航行自由的旗号来挑衅我们南海地区相关主权的情况下，我们该如何跟他加以应对的这样一个话题。也非常感谢观众朋友们跟我们一起来关注这样一个话题，也欢迎大家继续关注火力无限，谢谢大家，再见。